丧心病狂！说谁丧心病狂？这,狂这吃了几头白脸。 杏甜吗？杏，你是桃和杏你是分不清啊？你是，杏有这么大的吗？咱说，杏好吃吗？了。这桃桃，这个是桃，铁子啊，来自于山东蒙阴的，你看爆汁啊，这个桃。 嗯嗯、小朋友有没有爱喝饮料的？平时，你跟孩子喝饮料，那糖分多高？咱说让孩子喝喝那糖饮料好不好呀？反正喝多了不咋好，是不是啊？咱不如给孩子喝的这个现榨的桃汁儿。我也以为是杏，你可你可会你可会看，你真是火眼金睛,睛。嗯，手动榨桃汁多好，是不是啊？夏，因为桃子是比较养人的，对不对？ 这个是黄杏吗？别问了，铁子，这是黄桃，啊，不是，这个是油桃。黄金油桃宝们，黄金油桃到货之后直接吃是脆的，脆的稍微带点酸，然后微点是是就是酸度就是大概三十三四分酸，三两分酸或者是三分酸那里。到货直接吃脆的，然后如果你想吃这种甜度高一点的，就是摸起来是软的，到没？ 这样的话，爆汁儿，而且只有一分酸，九分甜，很好吃、啊。来自于山东蒙阴的这个黄金油桃，不打蜡，不催熟，都是自然生长的啊，超级好吃这个桃子。线下去买的话，这种黄金油桃挺贵的啊，十六块七毛钱五百克一斤。 十六块钱一斤，四斤半到五斤都得要你七八十的，对不对？咱直播间之前卖三十九块九、三十五块九的，今天所有想要的二十九块九毛钱，四斤半到五斤，十四个或者是十五个，来一号链接。一号链接开价刷一万，爆汁儿真的，汁水老足了。这个给孩子榨汁，现场就是手动榨榨桃汁都可以啊。夏天吃点水果挺好的，铁子们。 真好吃，为啥有音乐？五百单没有了，五百的没有，<对>二十九块九四斤半到五斤哈，一斤才花五块钱是吧？<对>是吧啊？嗯、<对>五块多少钱？再给大家加五百单，五百单加好了给你对了。 我刚才上厕所了，没擦手。擦、哎、说啥？我听不见。真好喝，真 <laughs>、哦、连皮都吃，连皮都吃。这油桃皮儿是那种滑溜的，的没有毛的啊。嗯 吃好几个糖，给大家推出来。五十三库存，可以拍了。二十九块九，四斤半到五斤啊，四斤半到五斤，十四个或者是十五个啊。吃水老足了，甜了,了，宝宝们买回家直接吃是脆的啊，放放几天再吃就,就、啊、是软、啊、糖，好吃。 嗯、放了几天呀？嗯，我们放了大概两三天。对。有爱吃脆桃的，有爱吃软桃。好嗯，脆桃稍微酸一些，软桃也酸，但只有一分酸啊，微微酸。嗯。嗯，还是甜为主的宝宝，还是甜的。对，软桃以甜为主啊。 在直播间的问一句：爱吃脆桃还是软桃？脆桃和软桃能打起来，是吧？嗯，我先我先来，我爱吃软桃。干饭好了，吃的啥都好好吃。这个叫糯米笋，有没有收到糯米笋呢？超好吃的这糯米笋，嗯，所以大家炒一炒就是一顿菜，一顿菜哈。 有很多人天天的就是那几道菜，有的都吃够了，是吧？不知道吃啥了，一到超市里，啊到底买啥菜也不知道吃啥了。这个，然后把这个糯米笋买回去之后，你就是炒点肉呀，或者是炒个金红椒呀，都可以。糯米笋，糯米笋，采用笋尖尖部位啊，有的是那，有的是那种笋笋叶部位啊，这个是笋尖尖部位，就是熊猫爱吃的这个笋尖尖，宝们，配料表只有竹笋水、食用盐，回到家洗一洗。 然后它也有这个可以炒，可以烩，可以炖，可以包，可以火锅。然后食用方法都在下面啊，炒一下非常非常好吃，宝宝们。然后很嫩很嫩的，它有的那个糯米笋吃起来就是有点会有点塞牙的，因为它是那个那个笋叶啊，咱们是笋尖，不会塞牙，特别特别的嫩，嘎叽嘎叽的啊。小熊猫爱吃的，哎、一包二百五十八克，高纤维、零脂肪、无添加。一包二百八十克，线下去买的话。 九块九毛钱一包，咱直播间里，呃，十九块九两包，十九块九三包，十九块九四包，今天再加一包五包，宝宝们来一号链接，一号链接看一下双人餐，对的，十九块九五包糯米笋哈，脆嫩脆嫩，嘎吱嘎吱脆爆嘛。 活珠子没有，一千单没有了，十九块九到手是五包哈，宝宝们，一号链接直接拍，再给大家加五百单，五百单加好了可以拍了。需要泡吗？洗一洗泡一泡也不用泡，洗一洗就行了，不洗也能。有的人直接就就炒了，对，很好吃，很干净的这个是。 但是有的你要不放心的话，就洗一洗。很嫩，很嫩，然后里面有别的怪怪的味道，真是脆嫩。嗯。以前五百单没有了。它是高纤维、零脂肪、无添加，熊猫爱吃的笋尖尖啊，可以炒、可以烩、可以炖、可以包、可以做火锅都可以啊。十九块九五包，一号链接。给大家贴出来一百单库存，可以拍了。很嫩。 这个焯一下水也可以拌凉菜，宝宝们都可以。嗯，好，超好吃很嫩啊。<对>嗯，凉吃好了，对，就嗯。